哎呀呀呀呀呀呀！哎呀 Hello，你是谁？你是谁？我是曼曼。今天又下大雨了，啥事也干不成。昨天包了一点粽子，今天给爷爷带点过去。走喽，出发！来，妈妈抱。哇，下雨了！哦，快下雨了，下雨了，关上。到了，那个红色那个房子就是爷爷家。到老家了，给爷爷带了点水果，带了粽子。现在就爷爷一个人在家，老人比较固执，我们叫他去哪里他都不去，他就喜欢待在老家。哎呀呀呀呀呀！哎呀！不，妈咪哟！这在抱好嘛，人家嘛，认不到猪猪了。认不到猪猪了，管妈屁啊！没有猪猪肉就赶那个背成绩了，哎。看不看？看不看？来，哎呀，看都不看猪猪啊！妈咪哟！要这个缝缝钻进去。看这些，看好久。爷爷又在讲我们家族的历史了。之前讲给我听了，现在又讲给小杨听。小杨没听过。哦，他叶尖儿上，叶根中间，站那才我的啊，长龙就，他随着那个站家都明手，而且他那样开就表示，我给他什么是水啊？拿过来敲家，哎，下面几张面，这这来的高兴了。单独跟棒棒，嗯。少过来那就下河，哎，正来瞧我一看，这哈不不的，是他，毛病啥的，大家。看爷爷种了好多玉米，这些是，上面的也是。因为他喂了鸡，所以说种玉米的话，鸡就有吃的。你要得，过来，来，哎呀，没来，哎没啊，你不当，有当，这样，干杯，干杯！来，大家看，走，耶，喝，又来，喝，来，干杯，来喝，喝嘛。哎吼，又来，猪猪有7年你就要猪猪了啊？又要出家，弄个个老和尚就没等钱用不得去。看猪猪嘛，来弄来就。哎呀，到了那个还不回家，个真是。哎呦！现在是北京时间13点整。猪猪干杯！今天又来着休假。要得，好，要得。要把猪猪手机啊？快去手。爷爷在那边喂了20多只鸡，现在走到那边去捡鸡蛋去了。看到我们来了，赶紧去把鸡蛋捡过来，让我们拿去。对面这个房子是我二叔家的，他们全部都在外面去了，都没在家。我爷爷这个房子被他补得千疮百孔，之前让他去我二叔家住，他怎么说都不去，就喜欢住他自己的这个瓦房。有一次下大雨，刮大风，直接把那个房子有一个角落都给掀翻了，让他去那边住他都不去，他都去找人来修好了。这个房子已经几10年了。可以带几个哇？带几个啊？你带几升啊？
爷爷还种了这么多黄瓜，都已经开花了，应该再等10多天就可以吃了。这颗橘子还是我们小的时候就在这里的，感觉20多年都没怎么长，还是这么大。以前我二叔在家的时候，这里都是用来养鱼的，现在他没在家了，都被我爷爷用来种玉米了。这个枇杷是我在外婆家那里挖下来种的，现在也长这么大了。我还记得我们小时候住的那间房子，就是那个现在牛圈在的地方。以前那里不是牛圈，是我们做饭的地方，厨房。然后睡的话就在那个边边上有一间。我们这里离山上也不远，就那房子后面就是山了。那里面全是那种松树，如果去捡蘑菇的话还是很好捡的，也不需要跑太远。以前没在家，我都不知道这棵是枫糖李。刚刚爷爷跟我说是别人拿给他种的，看都结这么大了，要不了多久就可以吃了。枫糖李在贵州这边特别出名。这棵石榴树一年结了之后我们都没怎么吃，基本上都被松鼠给吃完了。地上还掉了这么多花，哇，这里全是这个折耳根开的花。现在这个季节折耳根都老了，不好吃了，全是这种折耳根。我们这里最不缺的就是折耳根，到处都是，随处可见。这个红色的我们这边叫天心米，拿来凉拌做火锅都特别好吃。这个玉米地里到处都是这种天心米，特别多，这种红色的，这种青色的。这一块土里面全都是。这个季节4季豆也快能吃了，现在离家近，到时候可以来这里摘一点回去吃。这个柚子竟然结这么大了，这个还是我种的，之前在李俊他们那里拿的，现在已经长这么大了，还结的挺多的。感觉这个雨要下1天，从昨天晚上就开始下，现在都快3点了，还下这么大，根本没有停的趋势。哎，你在吃什么？我瞧，我来呀！你要拿去放起来。哦，你要收起。你说架子。来，现在我们回去了，这个雨太大了。